像落叶汽笛声，通知恋爱告急，慢个信号，容量不够思考，天真。忽然之间的换季，还没准备好心意，一个人拖行李，无奈没关系。暴风雨已经免疫，恋爱是逆反心理，编造人生谎言也难躲避。风吹走一半盛夏，剩下的风令人惊讶，淋漓尽致的冷漠，连呼吼也倾盆而下。笑一瞬间关心，表演面无表情，生人勿近，这个舒适的尴尬大山却有共鸣。却谈天说地，并肩走暗沉八百米，像落叶汽笛声，通知恋。